操作开始。每天都要定期检修的抽水站机组，为的就是随时能上阵。当前丹纳斯台风近逼，一切准备都得到位。于是台北商蒋万安新增多个行程，确保防台措施都没问题。加强路树、招牌、悬挂物、塔吊机具的检查与加固，加强巡查。对于可能有路树倒塌的部分，希望在明日正常上班前能够做好相关的清理。不管是路树或是周边工程以及大排水系统，通通都要检查。不过当前台北市还没打算关闭水门，但已经针对题外停车场内4508辆车辆进行夹单以及简讯通知，要车主们密切注意停车管制，建议先将车辆移出题外停车场。请停在题外停车场的车主要注意防台的资讯，还有停车管制的一些讯息。评估上午10点就会开放红黄线停车。虽然首都评估风势大于雨势，但6号晚间到7号白天将会是影响最剧烈时刻，也因此7月7号星期一是否会放台风假，按照惯例基北北桃一起宣布。当然，我们也一定会按照惯例，透过基北北桃4县市的平台来讨论。如果要宣布停班课，当然也都是按照惯例，就是晚间8点的时候。除了北台湾，台中市也预计晚间宣布是否放台风假。不过，相对台北市、新北更紧张，因为提早进入了陆上警戒范围，也因此灾害应变中心提早开设。红黄线的开放，我们会根据整个台风的发展的速度，随时来预知我们的市民朋友。新北市长侯友宜说，最担心的是会有超过10级的阵风，所以防汛、防台准备都得做好。面对丹纳斯持续北上，双北严阵以待，不能懈怠。东森新闻梁俊堂、吕世奇、苏世杰综合报道。丹纳斯台风步步进逼当中，而暴风圈也持续的扩大。那么礼拜一到底有没有机会可以放台风假呢？像是目前呢印上了台风的暴风圈侵袭的几率图来看，全台湾呢有12个县市超过90%，北京呢也已经升高来到了几率超过80%，让有气象专家就直言，放假的几率并不低。台风持续逼近，北部人把握暴风雨前宁静，趁大太阳到华山和哆啦 A 梦抢打卡。已经停班课的高雄百货一开门，也还是有不少人潮。但来到台南沿海，就能明显感受到风浪增强。今年第一个影响台湾的台风丹纳斯，星期天共6个县市停班停课。但更多人关注的是，礼拜一自己居住的县市到底有没有机会放台风假？从今天晚上开始，台东的下雨就会慢慢减缓，反而是西部的这个嘉义、台南、高雄下的会比较大，特别是南投、台中也会慢慢会有一些累积而且集中的降雨了。以雨量标准来看，只要山区降雨量200毫米，平地达350毫米，就达到停班课标准。而根据气象署24小时雨量预测，苗栗以南、花莲、台东等10个县市山区累积雨量已经达停班课标准。风力预测，澎湖最高阵风12级，新北、滨海和南部共7个县市也达标。那晚上以后，云林以南或者是苗栗以南，都有机会有平均风7级跟阵风10级的这个机会哈。随着台风的路径，慢慢通过了台中之后。那北部的降雨也会慢慢的出来。再摊开台风暴风圈侵袭几率图来看，桃园以南12个县市几率都超过90%，澎湖更一度高达100%，就连北基侵袭几率也都升到超过80%。不过不论有没有放假，全台从南往北多少都会受到台风影响，怎么放就考验地方官智慧。东森新闻黄崇群、王子明、方松蔚、卢杰、林和荣综合报道。很多木头都被冲刷下来。雨水夹带泥沙，不断冲刷路面，倾泻而下，水流超大，不时还会将木头、石块冲刷下来。这里就是兰屿环岛公路，路面积水造成土石流的情况，不少超大木头横倒在马路上，还有沙石淹没路面，现场一片土黄。民众只能拿起铲子挖出空隙，让水流通过。再来到兰屿渔人部落，同样被大雨袭击，积水就像小河，路面上还有不少石块。
就连野营部落狼岛五孔洞都出现排水沟宣泄不及，大面积积水。这回台风大雨侵袭，全台各地都受到不小影响，提醒观众务必做好防台措施，避免外出。东森新闻地方中心蓝宇报道。整片铁皮被吹飞，货车横躺路中间。1986年韦恩台风是台湾史上第一个从中部浊水溪登陆的台风，在台湾带来严重灾情，就怕这一次丹纳斯路径会让历史重演。台风已经来到澎湖南西方大约220公里的海面上，预估未来会向北东的方向移动。它在今天晚上11点左右，就是深夜时间，它的中心非常靠近澎湖。预估它北上的路径是以在通过澎湖附近，然后很贴近我们西部沿海北上的路径。环流小但威力不弱，属于小钢炮型系统。如果丹纳斯中心真的穿越澎湖嘉义之间，也就是所谓的黑水沟，将成为历史罕见案例。本来从台南以北登陆的这个台风就已经是非常少见的一个情形哦。过去的案例看起来并不多哦，大概就4、5个人。回顾过去，包括1998年尼寇尔、1990年玛丽安和1986年登陆浊水溪口的韦恩台风和最近一次的纳克利，20多年来只有4个台风从台南以北登陆，因此这一次西部地区更不能掉以轻心。这种路径走的台风的话，因为它的风雨都是从海上进来，就是从南边西南边的海面这样直接被带上来，所以西半部地区其实都是要特别注意，因为它会没有这个中央山脉的屏障。也有气象专家分析，丹纳斯台风有类似气象学上的爆发性气旋，也叫炸弹低压，也就是短时间生成，短48小时就升级成中台。要是预测路径不变，丹纳斯将一路贴边北上，西半部各县市全都要做好防台准备。东选收中心综合报道。市场水饺摊出动了好几名的助手赶工包水饺，因为前一天各种口味的水饺卖光光，都是因为台风天水饺价格没有波动，烹调也方便。大家买水饺最便宜啊！我们水饺没有跟着实价的东西去涨啊。传统市场水饺摊生意最好，卖青菜的老板说前一天忙翻，大家都怕台风天出不了门。涨较济啦，大家拢惊风台啦。台风天的时阵袂去，爱等当时爱去啊。上这2礼拜后，2礼拜后才满去啊。昨天你有来买菜吗？昨天没有啊。今天台风天会影响出来买菜吗？因为我们这里没有那么大了。镜头转到高雄24小时的大卖场，员工忙着补货上架高丽菜。生意有做好，然后烧料。你们补得及吗？补不起啊。很方便啊，因为它毕竟大卖场比较多东西嘛，所以它比较应有尽有。就怕丹纳斯台风影响，高雄不少民众一早就趁着这间卖场一开门就涌进这里，锁定的是蔬菜区，还有旁边的泡面区。另外一家卖场一开门营业，也是蔬果区最抢手，货架上青菜水果算是齐全。泡面在周6被扫光，周日一早架上补好补满。那昨天我们下午出去的时候是东西是比较少啦，所以今天早上才要再出来走一次这样。西瓜酸啊酸啊。今日无涨落来呗？我带你买来。带你买来。刚好了，我大对面。南台湾的民众抢买蔬果物资，台风天防灾有备无患。东森新闻李玉信、崔贤雅、蔡双全在高雄的采访报道。